张纸找你合，哥们儿合一下嘛。哎哥，我没听错吧？你这完整的你不找我，那裂成这样子了，那么多都没座位了，你找我合？我本身的话，这一晚上我肯定我能画出来很多嘛。最后我明白了，就这样。就是你这两个吧，你实在画不出来座位了，然后每月齐名的来找我合。你就看它紫不紫吧。紫是紫，那听听价格。20万，咱俩人10万吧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我真没这钱呐，我没这实力啊。要不这样吧？你说多少嘛？行了，你们看看这裂成啥样子了，都乌龟完疤了，裂成。然后你非得挑它毛病，那挑它毛病，那每一块都有毛病。哥，有一个问题你搞明白啊？我收这个料子吧，我不是为了做挂件的，我挂件呢我没必要，你知道吧？我就是想寻思着平常捡点漏，给姐妹们手镯翻个漏。你手镯出不了，我要这个干嘛呀？合不合嘛？不合了，你要不当洞洞板卖我得了，你挂不出来。当洞洞板卖你？你本来就是洞洞板嘛，裂又多，又没有着位了，那还不当洞洞板卖我？那也行吧，反正你不合嘛，那我就当洞洞板卖你嘛。多少钱呢10万100。你都挂不出来了，你直接跟我说吧，你都挂不出来了，你就想我多挂2个着位，然后还收我点钱，算了，咱也别这么玩了，行不？你就当洞洞板2个板1万块钱卖我算了。你想想，我出蛋面，我还得手工费，我还得打磨，我还得去镶嵌，现在那金价可贵了，哎，我可花不起这钱，真的。老妹儿，说实话啊，1万我肯定不能卖。哥，你现在想想，那金价涨成啥样了？到时候咱还得去镶个嵌。这个东西哈，你在市场的流通性它很慢的，它不好卖的，你还得去加工，哎，加上那个镶上一圈钻呢。得，2板5万一口价吗？格局够大了吧？我给你加一口，1万5，两个一起算了。成交，你给了，不是1万5转吧。腰子啊，腰子要，我随口给的。来要，我想着来吧，赶紧的嘛，快。真的。姐妹们，今天又收了2个王八裂的板，哎呀妈呀，又赚1万5，实在都画不出来了。这板1万我都想卖呀。腰子1万，谁让你给价了呢？那确实挺裂的，你这纸板能不能裂成这样子？我像这样一个着位的话，我好不容易规划的，而且还不是满纸的，就这种部位啊。带跳色了，那你这板得亏呀！我跟你讲，就这个我都卖中万呢。卖中万啊！看看呗，那不是画板小能手吗？是吧？就这块纸漂亮呗。对呀，我就相中它了嘛。就有裂呗。那我都画完了吗？全都是裂。哎，买这块地方浪费了。就那一个地方中万。这想把这个纸挂上挂不了啊？那你上哪挂？不可能挂，做梦呢。真挂不了，拿我这儿粘吧。满纸肯定是不能挂的，只能有一点点纸。它真的就满纸不了，满纸这手镯老值钱了，它满纸不了，它只能带一节。那这样子的话，那个价值呢，它就少很多，真少很多。圈口也小啊，圈口确实小，圈口才54的。但是现在我们家姐妹呢都是小仙女，你如果说卖几万可能不好卖，但是呢，咱打个中签应该还是很好卖。你越咋卖咋卖，反正你的呗。那你看这真的出个蛋面好看，这包的啊，包的。姐妹们看有没有想要满纸蛋面的那个戒指啊？美丽到时候给你们做一个。这里有一条大裂，是不是？这里有一条小裂，这个一个雾化层，这里有裂，这里有裂，这么个好个着位，你愣是没见着吗，哥？啊？这纸不就多了吗？这个纸接近满圈了呀！你看我这打个中间呗，那没了，真没了，这个太裂了，这些地方只能出挂件了。我觉得紫色出什么？出貔貅很合适，貔貅满纸的貔貅，紫为贵，貔貅招迷，这紫色也多呀。那还有啥呀？还能有啊？这不是有个小三角形区域吗？做牌子，啊，那你出个小贵妃不行吗？你看。那52圈口了，我们家小仙女喜欢着呢。贵妃52了，我不做。你贵妃还挑上了有着位，这个那不做的话，咱打便宜点，打个小钱。哥，我跟你说，以后这种板呢，我全收，你有多少我收多少。那平洲像你这么好料子多的货主不多了呀。你看这儿做个大牌子，真的绝子啊，这一块真的，就或者是出一对平安扣啊，1开2做4个，是吧？漂亮吧？你这些小碎裂挺多的吧？哎哥，你看这行不？不行，圈口太小了，得画个大的。这能出个大圈口？能有大的吗？你自己看嘛，这能出个58的呀。你小了不行啊，小了它会挂到中间的裂呀。你看这多好看的一个着位，
虽然没有带满色，但是它挂着一抹浓紫在上面呢。圈口关键是能做到58，58你们好出啊！关键你这儿有白，那儿有白，这儿还有白。你不是说你这一些它也不满吗？哎呀，挂呗，打个中间得了啊，不影响你吧？那你咋的？你也不能打中间的，你这些镯子你不打中间，那打多少钱呢？那这你边打3万也行啊。那我这边都打中间，我这边打你这圈口小，谁圈口小有几个能戴的？反正就老价格呗，好吧，那不打了，不打。啥玩意儿？啥玩意儿老价格？跟姐妹们聊天呢，唠嗑呢。哇，你这些地方哇，这个紫色真的是绝了，出挂件真的。这有一头大棉，这有一些小裂，紫的地方没得戏了啊，出挂件一点问题没有。绿色的地方娇润呐，哪有镯位还娇润？我还不知道娇润啊。你这拿的不是个镯位吗？你把这个裂你画在那个镯心上，这不就出来一个镯位了吗？那紫估计是保不到啊，姐妹们，你这个紫它就在那个手镯的外圈，它就是一个带点淡淡的底色，那我统称为白月光。哎，无所谓，听不？无所谓。那它也不是白月光啊，它带点底色。打个1980吧，一点底色，你相当于白月光，你这种1980就这料子平安扣能不能买来？那我整个把平安扣送手镯啊！我这不整个满15000收的吗？我寻思着，你多少得挣点吧？挣啊，再画一个不就挣了吗？是不是？你看，这有一条裂，这一条裂，这一条裂，这个紫色多好看！这里竖过来有一条大裂，还没见着呢。没看着啊。货主就是货主，不一样，有钱有实力啊！这种小的他愣是看不见。我们都要大圈口，小圈口不要了。这不是一个镯位吗？紫色虽然不多是吧，但它也是个镯位呀。那圈口能做到56的小黄金圈口嘞，那打个小钱得了，那没紫，地方都画不了哈，全是那种川字形的裂，不行。那这儿呢？这儿呢？见着没哥？见着啥了？见着了。啥呀？还正圈还啥呀，哥！哎呀妈呀！这个板，哎呀妈呀！我感觉捡个大便宜啊！你商量点事儿吧。啥事儿啊？手镯呢，我给你加工，然后呢，挂件我给你加工啊，你多点工费。那也行吧，一个给你200块钱工费，行不？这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七个27、14，1400啊！再那个大面给我磨出来，总共再给你2000块钱工费。那行了啊，今天这些就交给李哥加工了啊！你记得啊，这几条手镯全得给我啊！我们家姐妹可都爆圈口了，知道不？7条，再加上这些挂件大面，哪个记得跟我说，到时候李哥给你们加工啊！爆圈口，美丽给你安排。